汉末年，群雄混战，河北军阀袁绍信心满满地率领11万大军攻打曹操。当时曹操只有2万人马，从兵力对比来看，这曹操被袁绍生擒活剥那是迟早的事儿。但是，奸雄曹操看出了袁绍的一个破绽，那就是袁绍仗着兵多将广，并不把他放在眼里，只安排了少量人马。 镇守粮草重地乌巢，这就让曹操有了可乘之机。当晚，曹操亲自率5000精兵，打着袁绍的旗号潜入乌巢，一把火将援军的10000车粮草化为灰烬。袁绍的11万大军不战而败，曹操以少胜多的计策，就是36计中的釜底抽薪。无独有偶。 在台北市中山6条茶楼里，密谋搞垮时任国民党保密局局长毛人凤的两个人打算用的正是釜底抽薪。其中一位就是毛人凤手下的干将叶祥之，时任国民党保密局第2处处长。另外一位，也就是这次会谈的主谋，他的来头可大了，他正是蒋介石的大公子蒋经国。